手摸轮胎，告诉你3个养车妙招。干这行这么多年了，干货全在这儿。第一呢，你的车子跑得有多快，不单取决于你的发动机，还要看你的轮胎。来看这里，像这条轮胎97，就代表这条轮胎的承载能力。W 代表的是速度级别，像这条轮胎，它的最高速度是不能超过270公里的，如果超过了就容易爆胎。我做了一张表，大家不知道的赶紧去对照一下吧。第二，轮胎也是有正反的，像这个 outside 就代表是轮胎的外侧，如果装成这样，就代表它装反了。装反以后就会影响你轮胎的抓地力，并且还影响它的排水能力，噪音还很大。特别你去补胎的时候，如果师傅给你装反了，你还不知道，赶紧去检查一下你的轮胎吧。第三，轮胎也是有生产日期的，来看这里3324，就代表这个轮胎是24年第33个周生产的，这个你一定要记住。如果你记不住，很容易花很多冤枉钱。关注骆驼姐，教你更多养车省钱小妙招。